国家移民管理局决定自5月6日起出台便民利企出入境管理六项政策措施。这六项措施包括，一是在北京等20个城市试点实行换发补发，出入境证件全程网办，北京、天津、沈阳、哈尔滨、上海、南京、杭州、宁波、合肥、厦门、济南、青岛、郑州、广州、深圳、珠海、重庆、成都、昆明、西安20个城市16周岁以上户籍居民，除登记备案的国家工作人员和现役军人外，只要曾经申领过普通护照、往来港澳通行证、往来台湾通行证，且仍在有效期内，如证件出现损毁、遗失被盗、护照签证页用完或有效期不足6个月等情形，可以通过国家移民管理局政务服务平台网上申请换发补发同类证件，实现一次都不跑。对符合申请条件的，公安机关出入境管理机构将在7个工作日内审批并签发证件。二是赴港澳商务签注实现智能速办、全国通办。三是北京、上海6类人才可以申办赴港澳人才签注。四是延长赴港澳商务签注人员在港澳停留期限。五是签发赴澳门1年多次其他类签注。六是允许参加秦澳旅游团人员多次往返秦澳。